为什么想报考邮递业务这一块，其实本身是父亲20年前没有考上，遗憾，这是其中一点嘛。啊，自己虽然说当初没有兴趣，就是因为卡在说考试压力真的很大，我真的会害怕考不上，要不然我其实对外邮递业务的工作其实并不陌生，因为我以前就常在外面东奔西跑，四处认路，所以我对这个是不会害怕，主要就是因为会有考试的压力。对啊，经历补习班这边帮我复习整理之后，发现其实考试也不会那么让人家害怕跟困难，所以才觉得说还 OK 这样。比较难准备的科目，我先讲第一个，就是邮件处理规则，它是卡在邮政法里面，就是108年新增进去的。啊，我一开始是去坊间订那个找相关的书籍，啊，里面都是收录那种像约聘雇人员，还有早期有考过的那个从业人员的试题去练。啊，不懂，我就趁那时候都还没修法通过的时候，去用课堂课余的时间去问老师。对，啊，老师也会在课堂的时候用出他的教材去整理，然后跟我们分析说大概命题范围、出题的比重大概在哪里，我们就大概这样去抓。啊，邮件处理规则这个题目是比较火的，所以真的要去注意。然后第二个就是地理，地理，你讲真的，我本身是休闲产业的，对观光这个东西是还比较有一个老本可以吃。啊，我书籍我是去坊间还有网络去买那种观光导游还有那种高补考用的地理书籍去写去读还有去问啊，不懂的话我就是因为有跟老师私留赖，所以我就是利用老师有空时间去私赖他问说这一题是怎么样，还是说这个题目跟我想的答案如果有落差的话，他正确解答是否正确这样子。对，然后国文讲真的，国文是真的是包山包海，因为国文这种东西真的就是多读多写啊。我是觉得说就是从初等地特还是说什么国营企业的相关考试的国文去找去写去做，因为我发现它其实题型都蛮类似的，因为我这两年就是用这种方式去试，觉得分数还不太难看，所以蛮建议各位这样子去试的。讲到最感谢的老师，那真的就是地理老师跟邮政法的法科老师哦。每次下课跟上课有问题，他都是可以让你这样子几乎可以都是快 one by one 那种方式去问答跟对答啊。下课他也不会 care 说你占用到他的休息时间，就是有问必答。对啊，地理老师更是猛，他私留他的赖给大家。有问题传到 LINE 上面，他有空就会回。真的，每次在家里读书读到一半，读到这个题目不会，把它用拍照拍起来，然后就传 LINE 给老师。老师大概如果忙的话，就是可能会隔一天才会回；如果不忙的话，他可能就是2-3个小时以内绝对会回。对啊，法科老师的话，你可能就只能课堂时间或课余时间啊。老师其实也人不错，就是说，他都会利用自己的休息时间帮你解答啊。法科老师主要就是因为他是北部人，所以他如果有时候如果有时候教课教太晚，他都是在补习班安排的饭店帮他做过夜的动作，所以基本上他都说不会耽误大家的时间，可尽情的问。像身边的朋友知道我考上以后，经常问说，好不好准备，好不好考？我觉得说这种东西其实就是你自己去尝试后才知道。我跟你说好考，你也不一定觉得好考。啊，像在脸书社团的读书会，人家还问我说，哪方面的重点，哪方面的重点？我会跟他讲说，我跟你讲的是这些，啊，你自己去体会，因为我讲的也不一定是准的，我只能跟你讲说我的自身经验。对，因为毕竟我考过2次笔试，对，我知道大概知道他那个出题跟命题的一个梗。对，那你不要说担心说什么，什么时候早考，什么时候怎样，
讲真的，你等到招考的时候你再读来得及吗？时间是完全不够的。那你不如说用担心的时间去准备，说你的弱点科目、重点科目都把它冲高，那是不是会更好？对，如果真的有心做邮政这一块，其实机会是留给准备好的人的。对。至于大家比较担心二试的部分，其实讲真的，体能我就是去一般那种建材行、五金行去跟他讲说，我要30公斤的沙包，然后再绑那个棉布袋绑一绑，然后找一起读书的考生学员，然后一起我们去练，一个人拿码表，一个人测试这样练，或者是说今天比较累没办法拿的，哦没关系，我们就读完就是读书完，利用剩下的时间我们去跑操场做大腿的肌耐力训练，这就是有助于说，哎，你那时候二试扛沙包，然后折返跑练体能的，我觉得还不错的一个方法啦。对，因为我那时候就是书读到累了，没办法想休息了，就是说做体肌耐力的训练，让大脑稍微休息一下。对，然后至于那个口试的部分，因为补习班本身就是有那个口试前辅导，对，然后一些相关的题目，其实补习班这边也有库存跟那个底那个要考题过，所以基本上这个方面可以跟补习班做讨论跟询问的动作啊，讲真的，自己的临机应变能力是相当重要，要不然你很容易就是被考试委员一个题目就吓死了，对，这个要想想。